我想一般观众可能比较难发现，就是说，哎，他到底是气喘还是感冒？因为可能那个咳嗽症状是大同小异的嘛。对，没有错。基本上这是有时候是真的难分辨哈。先讲感冒好了，感冒的话，它是一个急性的病症。也就是说，他可能感受到一些病毒的感染，主要是病毒，感冒病毒是一些类感冒病毒哈，是，那造成一些呼吸道的症状。那重点是它还有全身症状，比如说头痛啊、发烧啊，有人会拉肚子啊、全身酸痛，那这是感冒的部分。那气喘的话，通常都是它其实不是得到气喘，通常都是这个病人他是本来就有气喘的体质，他因为一些因素诱发出来，比如说尘螨嘛哈。这个空气污染，有一些刺激物的出现，有时候甚至是胃食道逆流这些出现，那当然也会因为感冒病毒的一些刺激，导致说它气喘又再度发作出来。所以在咳嗽方面的话，的确有一部分的气喘轻微的，或者它本身就是以咳嗽来表现，它是跟感冒会很类似，但基本上它会反复发作。你说气喘吗？对，气喘会反复发作。那主要它通常都是会听那个 HU 支气管收缩的声音，没有错。但是如果它是用咳嗽来表示的时候，的确跟感冒会有点难区分。那这样吃药其实是没有效果，对不对？对，因为他吃错方向嘛。一般如果像这种情况下，我们看到的患者都是说，他看很久都不会好，对，是因为他都是去不同的诊所看。那诊所当然看到这个只听到咳嗽。那可能就按照就是感冒嘛，好，那就是给他开咳嗽药，但其实不够的，因为如果是气喘的话，你可能要给他一些支气管扩张剂，然后像我们中医就是要说宣肺啊，一些化痰的方式去处理，就不是一般的咳嗽的方式，这样子的话才有可能会好转，要不然他就是一直在那边好坏会拖很久。哎，可是您刚刚不是说那个气喘它会有那个咻咻咻的声音，那一般听诊应该都听得出来，不是吗？有时候不一定听得出来，因为气喘它也是波动性的。它有时候很严重的时候，当然就听到声音，但是真的很严重的时候会听不到，整个气管都缩起来了。对，它连气流都过不去，这样子是听不到的。但是如果是他听到咻咻声音，当然很好分辨。那我想，只要是医师不管中西医师，大家都不会漏掉。但难的就是他只有咳嗽，是因为有一个变异型的气喘叫做咳嗽变异型气喘。咳嗽变异型气喘，它就是用咳嗽来表现的，它不是听到那种咻咻声音，它就是长期咳嗽。比如说他体液又比较差，就常常出现这种感冒症状的时候，那他就会比较难区分。这时候呢，你先给予感冒药物，症状不能缓解，这时候就赶快想要气喘，这样患者才会得到最好的治疗方案。理解。那有人会说，就是说，哎，气喘它其实不太容易根治，所以必须要长期服用药物。如果不服用药物，它可能会有一些生命的危险，会有这么样严重的情况吗？会有的。像我个人经验来讲的话，因为之前有在西医那边受过完整的 training 的训练，这样，那在西医的病房或是西医的加护病房，就有看到那种就是平常可能都控制的不太好的，他就直接插呼吸管，直接这么严重？对，因为气管收缩的时候，一般人进气量不够，所以他会缺氧。缺氧的时候呢，你给他药物的时候来不及了，所以只好先用插管的方式。那如果没有插管成功，那可能病人就会有生命危险，的确是很严重。所以这种我们的确会跟他讲说呢，如果平常有气喘的患者，那看严重程度啦哈，轻的话当然不用常规药物啦，或者说用简单药物就好。重的呢，真的是要保养，不管是用吸入药物啊、中药的方式、西药方式治疗，这些都需要，有需要就要做到，要不然的话，只要一旦发作，那可能就会真的严重，就影响到生命的危险，而且有时候是非常非常突然的。所以就你们的医学的观点上，不管是你以前学过的西医，还是现在用中医来治疗，就是这是一个没有办法根治的病吗？它就是体质。那这个人呢，小时候可能就有，他有过敏性鼻炎啊、气喘啊、异位性皮炎，这都是一起的。那他到青春期的时候可能会有一些改善，体质调整好了。到青壮年的时候呢，大概没什么问题，可是老年就又出现，所以它是一种体质。既然是体质的话，你平常就是要让它尽量不会发作，那就是所谓的根治嘛，哈。是。但是让它不要发作的过程中，就是要注意生活起居啊，注意这个饮食的调控啊，注意这个有需要就是药物的调理嘛，大概是这样。所以用这3个方式做好的话，基本上会控制在一个非常好的阶段。听起来还蛮好，就至少是在体质上我们维持它稳定状况，它就不会有这样的反应。没有错，没有错。但是就是怕有些人他可能以为，哎，青壮年就像你说的，他可能好了，他就以为他就好了，然后没想到老年他可能又反出来。没有错。OK， 这是可能要提醒观众朋友，就是自己要小心自己的身体。那么有些人会说，哎，是不是气喘人跟肥胖它是有正相关？就是胖的人比较容易有气喘，有这样的说法吗？的确有类似的研究哈，就是像国外研究，他会说呢，这个小朋友啊，肥胖的哈，的确会比一般没有胖的小朋友然后容易会有气喘发作的。
这个肥胖的人呢，他在肥胖的过程中很多脂肪的累积，全身，那这些脂肪累积过程中，它会分泌出很多发炎的物质，这些会让会让免疫系统受到影响。那这样子会不会导致他的气喘？可能是在这种原因啦。那依照我们中医的观点来讲的话，这个肥胖的人都是说我们叫做痰湿的体质，这种痰湿体它会累积在全身，当然包括你的肺部或者你的消化道这些。那肺部这种东西，它如果一旦它的功能比较不好，容易会有痰或湿这些东西积聚在身体里面，它就容易会有发生气喘这种情况，所以我们会用这种方式来解释，但是还是需要进一步的研究这样子。所以如果以中医的角度来讲，是哪些脏腑发生原因？通常我会这样讲哈，气喘呢最常见跟肺、脾、肾3个脏腑最有关，但是我必须先强调一下，这个肺不只有西医的肺脏，我们讲的是说包括跟呼吸相关的功能都包括在里面。这个脾脏呢，绝对不是西医的脾脏。这种如果去西医讲说这个跟脾脏有关，大概没有一个西医会同意啦哈。但是我们这个脾脏代表是什么？是消化系统。这消化系统呢，还包括一个很重要的功能，身体怎么样运用能量。那身体上的细胞运用能量运用的好，肺的细胞运用能量运用的好，消化系统的细胞运用能量可以妥善运用，它就不会让身体产生异常。那肾呢？肾是代表说，不但不是只有肾脏了哈，我们肾代表这个人身呢所有最基本的功能。这个肾脏管的是什么呢？就是说让水分代谢啦哈，让这个痰湿能够不见，或者让肺脏的功能可以恢复，可以继续的运行。这都是要靠肾跟脾。消化系统的营养运用的情况，还有这个肾所有这个元气啊，所有这个细胞最根本的功能，这些都要健全，它才能够有一个好的肺脏功能，这样子。是，对，所以这是我们的观点。是，所以其他的一些文书上的文献上是怎么去写的呢？这是我们内经哈，他会跟你讲说呢，这个一般人吃下去、喝下去的水啊，它都会有一个地方哈，但这个胃是指肠胃道的胃，但是不只有指它，意思说进去了某个地方呢，它会让这些东西呢进一步的运行，这些运行它必须要靠肺。到肺脏的时候，它再把这些营养的东西送到别的地方去，那废物也分送到别的地方去，所以肺脏是一个很重要的机转。如果肺出了问题，或者中间出了问题，那这些水不应该出现的水分就会留存在不同的地方。留存在肺的话，那当然就是会以喘啊，会以这个咳嗽啊这些来表现这样子。那所以以前才有讲说啊，消化道呢，或者这个呼吸道呢，它呢本身不是一个真正痰的来源，本身呢是说呢，这个地方呢，只要功能不好，它就会除痰之气，就是说痰就会放在肺。但是原因是什么？是功能不好。功能是什么呢？就是肺的它的排泄的排出痰的能力不好，肺的细胞没有得到正确的或是足够的养分，养分来自于消化道。理解。对，所以我们才会说，基于金水相生，金就是指肺，水就是指肾。如果呢生病很久的，大概都是可能肺当然有问题了哈，但是呢，它本身这个细胞的功能也有问题，所以我们会从这边去处理它。就是已经伤到身体的本质上了。没有错。所以人家说久病呢，就是咳久了，其实身体都已经很弱了，就是这样形容。对。气喘的确是一个很难缠的疾病了哈。而且当这个气喘其实不只有气喘，因为像气喘啊，我们中医是讲说喘就是要气喘嘛哈。但其实在对应西医来讲是很多种疾病，它可以是真的气喘。它可以是慢性阻塞性肺病，它也可以是肺气肿，那也可以是有些甚至就是肺气管扩张不全症，这些都在我们喘的范围里面。所以啊，我们大概的看法跟西医有一点类似，就是说急性期我们就急性控制，慢性期要慢慢的调理好他的身体。当然西医用的方法可能是用吸入剂，那我们就会从用口服药的方式来做这样子。那在急性期方面啊，我们大概会注意2件事情，一个就是寒跟热。这个病人呢，如果他来的时候，你可以看到他就是很多黄色的痰啊，然后高烧啊，然后这个喘啊，喘得脸红脖子粗的，然后本身呢，平常就是这个容易暴躁的人啊，个性很急啊，那我们就说这个可能是比较偏热的，所以我们就用比较寒凉的方式来帮他处理。那我们最常用的方剂呢，叫做定喘汤，那这定喘汤里面呢，主要就是说，第一个，它可以帮他这个支气管扩张，让它把痰排出来，然后还有很好的止喘的效果，这是第一个。那如果这病人属寒呢，就是说他咳出来的痰啊，可能是泡沫的，
白白皙皙的量很多啊，一直咳不完，然后天气呢温差很大，晚上就发作的，或者说冬天的时候会发作的，这些情况下呢，我们说这叫做寒喘。寒喘意思就是说他的体质比较偏虚寒啊这些，所以我们用比较温热的方式，来帮他做一个调理这样子。那除了这个寒跟热以外啊，还有就是痰很多的我们叫做痰喘。这个痰很多的情况下，我们就帮他化痰，所以我们用一个叫做三子养清汤的方式来处理。那这个方剂呢，其实一般民众大概很少碰到，因为这是药物啦，不是食疗的部分。那食疗的部分，我们会再用食疗方式去处理。那主要就是说，这3个药物可以让它的痰比较少一些那痰少了，自然就不会喘。这是急性期的部分。那慢性期的部分，就像我们刚才讲的，就会以肺、脾、肾这3个方式来补充。如果是肺比较虚的，我们就会用玉屏风散。就是主要是让它的肺部功能平常呢呼吸道就比较顺畅，那抵抗力也比较好，那这样就比较不容易急性的发作。那脾跟肾就是说，让它这身体呢这个细胞上面能够让它能够运用能量的方式变好，甚至肾呢就是有点像元气，然后全身的功能都可以变好。那我们通常就是用一些补脾的药，比如说香砂六君子汤啊，或者说一些补肾的，像是有人用6味地黄丸啊，或是8味地黄丸，让它这个身体的功能整个都改善。这是我们平常可以做的。但是一样治疗原则就是急的我们赶快处理。这时候其实这个年代我们不只有用中药，我们甚至会说用西药一起用，效果会更好，因为西药是用吸的嘛，我们从里面调整。那平常慢性的话，就是用一些药物能够让它的脏腑的功能能够恢复这样子。医生，你刚刚有讲到，那个食物上就是用一些食疗啊或怎么样，就是在急性期的时候，有没有哪些东西是他特别要忌口的？有些东西是可以帮助他可以舒缓的呢？急性期的话我们用食疗就太慢了，所以舒缓的话大概是比较少用到，但是会叫忌口。比如说呢，像刚才讲那个寒喘嘛，对，就是那种白白泡沫的痰很多，然后平常就是遇到冷天就会发作的，那当然就是冰冷的就不要吃，因为冰冷东西吃下去啊，我们那个食道就在气管的后面，它经过食道的时候，那个东西还很凉，所以它会刺激到气管收缩。那本来就在收缩的情况下呢，那又更收缩，那当然就很糟糕。所以这种情况下，我们就想说，冰冷的不要吃。甚至一些寒性的水果，像水梨，甚至西瓜、柳橙类的、柑橘类比较凉的，我们就会叫他那时候要少吃啊，不要再让它继续收缩下去，这样子。是，这是在急性跟寒性。对。那如果是气喘来的时候，因为它有时候喘起来其实是挺不舒服，没有错。可以透过按摩的方式让它缓解吗？还是按摩只是平常去保养用？急性的时候可以做了但是可能会有点缓不济急就是了。慢性期来讲的话，我们就会说对，比如说一些肺经的穴道，一些脾胃经的穴道，比如说像足三里，它不是肺经也就是说它不会走到肺，但是它有个很重要的功能，它可以让身体的元气会变好。再就是关元，我们说关元是一个主全身元气的地方，也甚至可以用温灸的方式，让它的关元穴位受到一定的刺激。它的功能，肾的功能会变好，当然不是西医的肾，就是说整个身体功能会变好。在肺经的话呢，像列缺，再就是中府，就是在肺部的上面，这些地方呢不是扎针这个地方扎下去就气胸了，就是会按摩的方式，让肺部功能比较好的效果在这样子。对。那另外除了按摩以外，我们还有一个方法叫做三伏贴。所谓三伏贴，就是说呢，在这个1年之中下至附近，我们可以用一些药饼的方式把中药做成一个小小的一个团块，贴在哪些地方呢？大椎，然后在风门跟肺腧，还有就是这个脾腧跟肾腧这几个穴位，总共有9个穴位。那这个穴位呢，主要就是说，有些人不喜欢吃药，或有些人说吃药来不及，或是不愿意吃，或是不想吃，我们就可以用这个方式，经由皮肤刺激免疫系统的方式，让他的免疫系统呢能够比较好啊，他就比较不会再有这种气喘啊，或是过敏性鼻炎的发作。所以一般我们都会在夏天的时候贴，因为夏天的时候天气很热嘛皮肤啊表皮是皮毛比较开，所以药的刺激会比较强。那另外一个就是在冬天也可以贴，因为这些都是温补的穴位，所以在冬天的时候，你可以在比较冷的时候啊，你帮它温补，对它的症状控制也有帮助这样子。但是我们必须说，急性发作的你就贴就来不及了所以我们不贴。那也是保养用的。对，就是平常啊，可能是偶尔发作，或者说已经药物控制，那可以使用这个穴位。但如果急性发作已经很喘的，你再贴大概是来不及这样子。是。对。
所以这个呢，您是建议说，如果有喘的这样体质或者这样的病史的话，我们就是可以用这样的方式去做平常的保养。对，就是减缓它发作的几率。没有错。药膳的话，我们都会推荐几个食材哈，就是白木耳、红枣、莲子跟冰糖。白木耳它可以一个润燥，然后补充胶质，改善肺功能。另外的话，因为在台湾啊，很多人都是比较偏虚的体质，所以我们就用红枣，这是有点补的。那加上莲子也是补气的。那这两个呢，可以让它的肺功能比较好一些。那冰糖的疗效就是可以补充一些体力，但是当然有些人不能吃啊，糖尿病人就不能吃太多，胃食道逆流的人或者说肥胖的人就不能吃太多。那可以怎么做呢？就是把白木耳洗好泡水之后呢，加冷开水打到果汁中打碎。那要打碎或是最后在蒸的时候把它炖烂一点，其实都可以，效果是一样的。那最后再加上红枣跟莲子、冰糖去蒸煮，这样就可以了。那这是我们推荐给需要温补、比较气虚的人。所以喘的人是不是特别有哪些东西要忌口的？像刚才讲说比较气虚啊、比较虚寒的人，所以他容易会有痰啊，人身体比较累啊。那在台湾的话，通常都是比较偏虚寒的，就是说很怕冷的。那这种当然就是凉性的东西不要吃。但是有另外一群人呢，他的反应可能是不一样，他的喘是来自于比如说这个肺部感染，比如说是抽烟的人，他有慢性阻塞性肺病。或者说呢，这个是一个支气管扩张，它有很多黄痰的。那这种情况下，我们反而会跟他讲说，你要吃点凉的东西比如说水梨就可以吃，那百合啊、白木耳这些，可以让它的痰能够排出来。所以单纯看体质就是分寒跟热，那我们会有不同的饮食的建议。刚刚医生，你讲到这个木耳是一个很好、很固肺的一个食物，可是您刚刚又说，可能是比较燥的人适合，那比较寒虚的人是不太适合。木耳是这样子，我们寒的人其实也可以吃，因为木耳本身的食物的特性是平的，或者有人说偏凉一点都 OK。但是因为呢，它有个特质，就是说它是一个很好补充胶质的来源，所以它可以对于一些什么血管啊，对于一些退化性疾病，甚至肺都有帮助。所以这种情况下呢，我们就会说，如果你要吃可以那你要加一些别的东西，比如说你加桂圆，平衡一下，对，平衡一下，加一些枸杞啊、红枣，甚至是放一些人参啊、黄芪进去，那就不一样了。那这样煮出来的话，它就比较偏温补。那这样是可以使用的，对，甚至说你只吃木耳，你把它炖得烂烂的也可以，甚至有些人说这个嘴巴常常破的，或者说这个肺啊喉咙很干都咳不出来的，痰很黏，像刚才讲那个很多反复感染的这种疾病，这种是可以吃，因为这可以让它里面的痰啊比较稀一些，那甚至说让这个喉咙干比较好一些，那它就不会这么不舒服，那也会比较容易把痰咳出来，所以这时候平常就是可以用的。那观众也会想知道，就是说以中医来治疗气喘这样的症状是什么样的一个效果？就是跟西医来比的话，他们要怎么样去权衡？说我这时候要看中医还看西医？我会推荐说，急性期的时候就比较你用西医的方式去赶快处理掉。如果他真是气喘的话，那基本上就要赶快把气管放松，那就过了这一关。但是中医的重点在什么地方？重点在于不要让这种事情常常发生。因为每一旦发生一次这种急性发作期，肺的功能就会变差，没有办法完全恢复。对，所以它不是说船过水无痕，它只要每次一发作，肺功能就变差，那没有办法恢复到十足，所以肺功能就一直变差。所以让它不要再急性的发作，这是我们的角色。那不要急性发作的时候，有时候西医会给他吸入剂啊，然后给他一些像心流这种可以调节免疫能力的。那我们的角色在于说，他的体质，比如说他是怕冷的，他是怕热的，他是身体比较虚的，那我们再从这边去补足它，会让整个治疗计划更完备。那在我们的经验上，这种治疗方式呢，会对患者是好处会比较多，让他的这个发作率也可以有效的下降，这样子。所以中医也可不可以调理？就是说，他一旦吸入剂吸进去，对身体的那个伤害，是不是也可以用中医来调理？吸入剂有2种药物嘛，一种就叫做支气管扩张剂，另外一种就是类固醇。支气管扩张剂吸入的副作用比较低，大概可以不用理它。但是类固醇就有点疑虑了哈，有些报道是说呢，在小朋友啊，因为你吸入这种类固醇，它还是会到全身去。它用吸入剂本来设计当初就是说，希望这个最浓的地方在气管，因为小朋友他就是血液循环很多嘛，很好啊，代谢又很旺盛，所以他就有些难免会到身体去。
那到身体去的时候，小朋友就影响他的发育。那这时候呢，我们就会说，你还是用嘛。但是如果真的出现了这些发育上的问题，或者说出现这个类固醇的问题，那我们是可以用一些方式，一个是可以让你减量一些，一个是说我们可以让你生长发育不要受到这个的影响，这样子。是，所以我们在中医的一些调理方式还是比较属于长期，然后去把它体质给改善，抑制住它的这个气喘的发作率。是。那在节目的最后呢，医生还有没有要补充的，要提醒观众朋友的呢？就是气喘，它是一种可以是很急的病，像最有名的例子就是像邓丽君，他的气喘药就在旁边，他来不及拿就发作就过世了这样子。对，所以这个病不能等闲视之。我们会认为说呢，如果体质是偏寒的、偏热的，这平常就有一些饮食要注意，或是生活要注意的，就应该要注意。不要说遇到冷还会发作的这种情况下，还拼命的去喝冷的啊。那想说没关系啊，去吃一些凉性的食物，那这样当然就比较有风险。那生活上的话，就是生活环境的地方要调适，比如说你的尘螨要注意嘛，然后你的这个湿度要控制啊。像北美很好，它是湿度都很低啦，30-50%，可是在台湾呢都是70-80-90%，所以最好控制的湿度比较低一点。然后有宠物啊，就是尽量帮他们洗澡嘛，这些平常就是要注意的。搭配药物啊，搭配饮食啊，然后来让整个治疗效果会变好，这样子。